我本来以为高高兴兴过了春节就能退休了，看目前这个情况，能不能活着过年还是个问题呢。哈哈哈哈哈。如果需要避免户外活动，如果需要。世界在雾中，那些人说着来白酒。 这可不是普通的头疼脑热啊，兄弟，没人躲得了的。解放，你这趁火打劫的计谋实在是高啊！这是需要全体动员面对的挑战，各个应急单位必须严格执行检疫程序。这可不是一次流感那么简单，这是一场灾害。 军舰暂时进不去，但军人可以。你的小队有可能有去无回。这是我的职责，请下命令。暂停，就是命令，保命，我们的时刻到了。爸爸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一定要做好临床，千万别。 是别人的家人，是父亲，是爱人，但是他们被感染了，总会有办法的，我会治好他们的。你首先得活下去。快逃命！快逃命！我姐夫，我现在是消防员，救人！ 快到家了，宝贝儿，别怕。我可是快递员啊，使命必达。那我们还有救吗？当然。 咱们华夏一族，什么风浪没见过？喂，哎，你好，您的外卖到了，不好意思耽搁一下，麻烦给个5星好评。